只要咬我一口，你自己就能办到。怎么样？以后跟着我，凡事有我罩着你。考虑一下。这，还是算了吧。哼，真是死心眼儿。行了，我想说的就是这些。等一下，你为什么不回归？现在结算，评价估计最低也是上级，但留下来却是九死一生。是想搏一搏大吉，还是看上了中圣的蜻蜓仙？都有一点，不过却都不是最重要的。我在现实活了小半辈子，没几个朋友，过命的交情更是少有。但在这里，却有人发自内心的叫我一声总旗大人，愿意把命交给我，拔出刀就跟我抽。所以，武器和评价都可以不要。我现在就只想干掉那群狗杂种。好了，就先聊到这儿吧。我还要去见见李提督。李总机，请。怎么样，身上的伤好些没有？多谢提督大人关心，末将伤势已无大碍。你此时来见我，可是有什么要紧之事？末将斗胆，想求提督大人一件事，还请您务必答应。怎么样，来一条嘛？不必了，是我大意了，只注意了大同江边的诸军主力，小看了那只不知道从哪里冒出来的妖军。小西老伯还是没能逃过一劫呀！哎，真乃天数。哼，不管怎么说啊，虽是惨了点，但至少我们还是击败了诸军。此言差矣。诸国人口众多，兵源补充迅速，而我东倭来到险国作战，却已是全部兵源，只会越打越少。依我看，现在这股诸军已经被包围，那几只大妖也元气大伤，发挥不了什么作用。只要能够截查平城方向来源的队伍，胜负还是掌握在我们手里。高公大人，您精通卜算，近几日真的不会再有暴雨吗？你自己抬头看看，天上鲤鱼般，明日晒雾不用翻。小时候没听过吗？哦，确实听过。既然如此，那就今夜从敌军侧后方进攻，重骑兵开路，步兵迅速跟上。记得给提督大人放信号，里应外合，共破倭军。是。但倭寇中也有懂得围点打援之人，眼下还需有人率先冲击敌阵，打破敌方布置。不知哪位愿舍死一战？我来。右军先锋营孔毅，请战。孔先锋之勇，我素有耳闻，但先锋营精锐此刻皆被围困，有将无兵，恐怕难堪大任呐。诸位袍泽弟兄，孔某平日不会说话，加之为人狂妄自大，对各位多有得罪。今日我给各位赔个不是，大伙别跟我这个不懂事的小辈一般见识。孔先锋，这是何意？小弟恳请各位兄弟借2000骑兵给我右军。此战我已存死志，如若成功破敌，半点功劳赏钱不要，全给借兵的兄弟。今天在场的各位都是见证，拜托各位了。半点功劳赏钱不要？哼，孔先锋难不成以为我们贪图的是你的功劳赏钱不成？小弟绝无此意。论功行赏，该是谁就是谁。我等还没下作到抢别人功劳的地步。沈将军折在倭寇手里，任谁也不会善罢甘休。这2000兵马我借给你，功赏之说休得再提。敌军势大，2000恐怕不够，我手下还有重骑1000，一并给了孔先锋。我抽了，有几百套锁子甲，若是用的，取走便是。今日恩情，孔某莫死不忘。在此，
谢过了。今日恩情，孔某莫死不忘，在此谢过了。各位弟兄，今日我等不破不退，有死无生，出击！黑天大人，后方发现敌方援军。切，来了吗？狗窝贼，受死！好快！这群兔崽子，不知要围到何时。管他的，来一次打一次。骆将军，擦把脸吧。打退敌人几次进攻了？算上刚才那次，已经5次了。要不要换防？不用，我们还顶得住。姓李的总旗手底下那帮子人呢？不知道，提督大人似乎另有安排。听闻提督大人把剩余的高品药符都给了他们，好像在谋划什么大事。希望他们别让大家失望啊！又来了！诸国的战车阵已经损坏的差不多了，这将是我们最后一次冲锋。切，这帮狗贼不累吗？各位，陪我再冲一次！是。将军，倭寇那边发生什么事了？注意，注意！提督大人有令，全军突围！太好了，看来是平城的援军到了。他们的援军竟然来得这么快！别慌，援军交给后面的部队，其余的跟我继续冲锋。那你，倭贼，休得放肆！目标姓名：丽花宗虎，状态：大明之气，主动技能：居合斩，被动技能：涅槃。注意，对方的评价为10度级，为你当前可匹敌极限。我说，号称奇鬼的那位殿下也来到此地了吗？只要诸军的提督突围而出，就是他面对鬼神之时。那还真是令人期待呀！都给老子滚开！哦，带头扛刀那人看着有些眼熟。怎么，你和他交过手吗？没有，不过好像在哪儿见过。对了，我想起来了，是平城被攻破那天，这家伙一人一枪，和大街小巷里的妖鬼搏杀。虽然把妖鬼清扫一空，但他也受伤不轻。原本以为他恐怕不再能上战场了，没想到还真是悍勇无比呀！周胜军，这人只怕只能你亲自出马了。哼，不自量力！给我碎！终于来了一个能打的吗？哼，特来领教，阁下高招。是你？你手下那些妖怪呢？哼，对付你，我一个人就够了。前几日我亲眼看到这家伙被钟圣军重伤，没想到竟然恢复得这么快。这把碧渊剑比起环龙来轻了不少，用起来还有点不太习惯。李总旗，此剑锋利无比，希望你能用它斩尽倭贼。谢提督大人，末将定不辱命。你获得了武器碧渊剑，品质稀有，被动效果可将3%的攻击力转化为真实伤害。注意，你的古武术专精已突破90%的峰值，
当前等级为93%，实力综合评定10都级。也多亏了这把剑，让我也达到了和丽花宗虎持平的10都级。既然你这么有信心，那就来一决高下吧。这把碧元剑比起环龙来轻了不少，用起来还有点不太习惯。也多亏了这把剑，让我也达到了和丽花宗虎持平的10都级。既然你这么有信心，那就来一决高下吧。来呀！今天就是你的死期。哼，你能做到的话，不妨试试。血战，发动！已触发血战特殊效果，必中。看刀！轮到我了。去！再来！来呀！哼！可恶！绝对饶不了你！竟然被他躲过了！拖着！想砍我的手，没那么容易！可恶！这个人比上次见面的时候更强了，要比下去不是办法。既然无法力敌，那就智取！给我滚开！这家伙想跑，我贼休走，临阵脱逃，你这也算是一国之将吧？哼，不好，有诈！聚合斩！血战！爆！混蛋！快杀！快杀！杀他！可恶！去死吧！嘿！杀我！你还不配！还有谁要试试？别怕，他已经受伤了，不要后退。嗯，刚才血战爆发的伤害，应该足够致命了。胡贼，再吃我一枪！啊，这是什么鬼东西？目标触发了被动技能涅槃，重伤垂死之际完全康复，消耗所有鬼神之力，不再减免受到的伤害。涅槃，原地复活是吧？那再杀一次就好了。呵呵，别得意的太早，看看那边吧。啊！一战一破，快上啊！就算你赢了我又如何？战争可不是靠一人的勇武就能决定胜负的。我军阵中本有不少良兵悍将，但他们已经鏖战了1天1夜，伤亡惨重。这波冲击，不知能否顶住。神机鹰猎队，灭！雕虫小技！就是现在！吹响号角，随我冲破包围！上呀！李松所赐玄女陆灵符，消耗品，只可使用1次，对外伤有极强愈合作用。虽然决定不了战争的走势，但我可以先解决你啊！哼，死到临头还嘴硬，少废话，看剑！来呀！啊！什么人？李东启，你去保护提督大人，这次我来对付。有队倭军快杀到他老人家身边了。领头那人悍勇无比，如入鬼神，无人能挡。
提督手下最刚勇者，便说那扛刀的空衣，但此时不在阵中，你与他协助同门，肯定差不了。速去！我知道了，孙将军，若势不可为，切勿恋战。不用担心我，我早就将生死抛之脑后了。我知道了，孙将军，若势不可为，切勿恋战。不用担心我，我早就将生死抛之脑后了。就凭你，还赢不了我！少在这放屁！什么？我说过了，赢不了我！结束了。虽死而不倒，也算是一员悍将。你们这些混蛋！我要……我的本名已经记不清了。东倭妖物肆虐，为了国家，我甘愿牺牲肉身，与鬼神之力融合，获得了无上的力量。因此，别人都称呼我为奇鬼。开炮！干掉他！小儿科根本伤不到我。太说了。真不愧是奇鬼殿下！可恶！大家一起上，一定要把他拦住！我的目标只有李松，其他人不想死的，都给我让开！我都说了，这种程度的攻击根本伤不到我。这套铠甲是由5个大神官合力打造。耗费的鬼神之力可是超过了500克。快我！终于轮到我出场了吗？睡了2天，感觉肌肉都僵硬了。就来活动一下筋骨吧。人不想死的话，就赶紧给我让开！发生了什么事啊？驱鬼殿下！我还以为你有多大本事，就这？要不要给你点时间念2句诗？你们国家不都信这个吗？究竟是什么人？你不用认识我，因为你马上就要退场了。啊！这是奇鬼殿下的魂珠居然！没想到奇鬼殿下竟然败了。难道诸军阵中还有什么意料之外的隐藏战力不成？不过从总局面上看，优势仍在我方。孙将军说的人究竟在哪儿？啊！哟，你来晚了，错过了刚刚最精彩的部分，没看到我的飒爽英姿呢。我答应你的事情办完了，人我已经解决，剩下的就看你自己的了。倭军原计划组织5000人左右的精锐，加上奇鬼的突袭，击杀包围圈中的李松。至于他们的主力2万余人，则围点打援，迎击平城方向赶来的诸军。
孔毅作为援军先锋冲入敌阵，一路长驱直入，杀进敌军腹地，但也付出了不小的伤亡。虽说战况惨烈，但也还在计划之中。当务之急是要解决敌军大将。虽说战况惨烈，但也还在计划之中。当务之急是要解决敌军大将。可恶！这些卧贼怎么没完没了，越打越多？孔先锋率军杀入已有一段时间了。杨将军，末将在，命令主力部队迅速跟上，务必尽快解决李提督之围。没想到战况这么激烈，看来得让吴老头多加派点人手保护我才行。我堂堂天师道高工，被逼着上战场，可不能挂了呀！那家伙是对面的施法者，东窝神道的神官是吧？既然都是吃这碗饭的修家，规矩他应该都懂的吧？师兄，我准备好了，什么时候动手？你拿稳就好，不着急。啊，黑田大人，我们不动手吗？先等等看。切，眼下国内形势每况愈下，施法会消耗大量的国运鬼神之力，实在不宜在此大肆斗法。不过嘛，小手段还是可以搞搞的。咦？什么情况？这鸟东西不守规矩，是阴招害我大出战马，那就别怪我了。阿肥，出符。好嘞。切，用妖法治愈士兵的伤势，咱们彼此。黑田大人，不好了，快看那边！不要停，继续冲！可恶！想不到楚国竟然还有这样的武将。那堆人加州不齐，分明是雷池拼凑起来的，怎么会如此强悍？不能放他们过去！给我追！黑田大人，敌人冲过来了，我们撤吗？撤！中神军还在前方拼命，诸国的大将也身在战阵，我们怎能先撤？况且此时逃也来不及了，只能拦下他，不然就会被他身后的援军大部队突破。全军让过那扛旗的，拦腰断他后路。一将受死！我可是黑田家的子孙，这里人身后亲传，拥有80个鬼神之力。只要拖住这家伙，等中神军追过来，他就是瓮中之鳖了。哼，狗贼，幺蛾子还真不少。给我停下吧！你小子死定了！别高兴得太早了，看招！烽火激流！这怎么可能？今日挡我者，杀无赦！黑田大人！不可能！我怎么会死在一战？下一个是谁？顶不住了！快逃啊！倭寇军心已散，所有人速速冲过敌阵！快逃啊！倭寇军心已散，所有人速速冲过敌阵！是。可恶！臭老头，看剑！
怎么回事？那是……呸！右军总旗李严属下9赤苏都，见过经略大人。喂，吴老头，你看那女妖手上拿的，竟然是圣旨！在得到正式册封并沐浴龙虎气后，野神将成为真正的神奇。借来的骑兵只剩下不到1000人了吗？不过总算是完成了任务。何言，为了给你报仇，我这次可是欠了一大笔人情啊！快追！这难道是黑田军？都给我滚开！那家伙追上来了吗？下！我要为黑田军报仇！有种就来呀！可恶，伤势太重了吗？到此为止了吗？谁呢？怎么回事？那是什么声音？欺负一个重伤之人，算什么本事？窝贼，你们的死期到了！竟然是那群野神！牛头毡檀，龙虎气强化加持中，状态完好，评价10都几。这些东西怎么突然变得这么厉害了？哎，我说，这么着急是要去哪儿啊？再来过2招。刚才一不注意，被这家伙夺走了我的初血。不愧是1代名刀，果真尖利无比。只可惜我不善用魔刀，不然现在就能将你斩落马下。可恶，普通的刀根本就没法发挥出我的实力。总虎，我来助你！物归原主了。哼，别得意的太早，金丝抹眉。可恶！这是9道蕴含睚眦之力的炎符信物，吸收后将增加任意传承20%的觉醒度。但你并非9道的主人，尚不能吸收其中的睚眦之力。总虎，你没事吧？没事，那家伙很难对付，要多加小心。我们一起上，应该可以拿下他。好。强敌就在眼前，我竟然无所作为，可恶！喂，你怎么样？放心，还死不了。兵器不错，借我试试。哼，这把虎头大枪，在你手上倒也般配，拿去便是。你获得了武器9道暂金虎头枪，是否选择吸收其中的睚眦之力？是。你的传承孤惑鸟之灵吸收了睚眦之力，当前传承觉醒度提升为36%，攻击速度和爆发伤害大幅增加。你购买了神孽之血，涂抹在冷兵器上，可以破除鬼神之力的保佑。果然是好东西。毡檀，给我掠阵，看我宰了他！遵命。想杀我，没那么容易。注意，目标已触发了被动状态，赤波，提升50%的生命力和护甲强度，在该状态消失之前，免疫所有致命伤害。哼，有什么招数，全都使出来吧！
实力，确实够得上10度级。哈！好快，吃我一枪！不好！宗盛，小心点，这家伙的枪术狠辣霸道。明明次荣耀海了，他却分毫未伤。赤魔果然厉害，看这一招！环喉8枪。什么？大奇龙！宗盛，我来助你。明明只剩下半条命了，这家伙还真是阴魂不散。给我滚开！1对2，毫无胜算。现在投降，我还能留你一个全尸。白日做梦！我在战场搏杀近30年，战马奇大无人能敌。宗虎虽然年轻，但战阵剑术已不在我的枪术之下，也算是一代英才。可这诸国武将以1敌2，却丝毫不落下风。看来他的枪术似乎还要高我一截。要先解决他们其中一个才行。就是你了。一个混蛋！你这实力真的只是一个总旗？我是你爷爷！我要杀了你！我要杀了你！宗虎！哼，小兔崽子，真以为老子收拾不了你？喂，怎么样？我没拖后腿吧？多谢了，帮我解决了大麻烦。梨花大人，杀了他，给大人报仇！杂碎们，这是宗齐大人的战场，擅入者死！该死，这些野神竟然恢复战斗力了！冲呀！敌军就在前方，不要掉队，跟随我突围冲过去！中国提督依然还活着，看来齐鬼殿下的斩首行动也失败了。杀呀！杀呀！速速向前，与提督大人会合！这场仗打成这个样子，我军元气大伤，原本制定的目标竟一个也没达到。大局已定，你们要败了，所以你想怎么死？大局已定，你们要败了，所以你想怎么死？事到如今，我再硬拼下去，恐怕也无法挽回局面了。都住手！大人，为什么要停手？那家伙搞什么鬼？忠胜大人手里有德川大名的印信，他愿代表德川系向诸国求和。好。忠胜，一旦发现战事确已不可为，知我印信，向诸国乞和也无妨。毕竟，德川家的人没有理由为丰臣氏的野心赴死，即便那是整个东倭国的希望。没想到，德川公的预言竟然真的应验了。不知大人您意下如何？
听口音，你是大朱人。是，小的自幼在朱国长大。大朱一粥一饭把你养大，你现在为何却在东窝帐下？如此，和卖国求人的走狗有何区别？当初挑起战端是你东窝，现在抽烟几何也是你东窝。世间哪有如此便宜之事？混账！竟斩我使者！我要杀了你！来呀！这赤膊技能着实碍事，我若是一枪不能奏响，他反手就能刺穿我的喉咙，不如先斩了他的马。想杀我的马，你也别想好过！什么？竟然被这畜生躲过了！有破绽！赤膊！哼，果然，就是这个东西在保护他吗？给我碎！不可能！赤膊竟然……明明已经击碎了他的赤膊，竟然还是被挡下了。目标已失去赤膊带来的生命力和防御力加成效果。轮到我了！发枪！回神40打！真的手都麻了。幸亏是这杆虎头大枪，若是换了别的兵器，怕不是又要断成几截。虽然我军今日注定战败，但我断不会让你活着离开。哼，尽管放马过来吧！受死！这诸人刚交手的时候，枪法之老辣，速度之迅猛，几乎达到了让人绝望的地步。眼下几十个回合过去了，他的力气明显弱了不少。只要我拼死一搏，定能获胜。主人，你很强，然而你虽有丹心，却无死志。鬼神80打！最后一击！嗨！不好！大人！速度！混蛋，给我去死啊！马萨克，他在干什么？此次严服世界内容为自由对决淘汰游戏。原来就是真人版吃鸡啊！既然来了，就别着急走啊！有趣的地方。将士听命随我再次保卫山河家门，绝不退缩，因为身后有太多牵挂家人。岁月翻起波纹，多年未曾听闻那年的桃树是否长高1分多1寸。东边来就让他们从东边大海归去，来的是阿猫阿狗，那就扒了他的狗皮。因贵就有无魂，我用罗盘推演星辰，不怕阴谋诡计，我等有满腹经纶。我手握那一把齐家刀，蓝泥在半山腰，远处金戈铁马风云飘，卷动一世寂寥，几度浮沉临敌魂出鞘，战绩力不倒，纵马高歌出鞘一怒刀，惊动云九霄，任凭风萧雨漂泊，挽救河山踏归落，惊鸿一瞥望去尽辽阔，青史提笔留名册。